脱口秀今晚谁来秀？古代的社会保守，所以很多时候呢，必须要女扮男装才能够做自个儿想做的事情。好比说，花木兰就要扮男装才能够代父从军。《梁祝》里头的祝英台也是个女儿身，但身边的人都不知道。而随着社会的改变，观念的进步，现在啊，男女形象的界限是越来越模糊了。不要怀疑啊，你刚看到的是国际间目前当红的一位男 model， 比女人还要更女人漂亮哦，甚至他还后来去代言卖胸罩呢。而今晚来宾呢，有个特点跟他一样，就是有一些雌雄莫辨。原来你的感情线早已和我相重叠，独特的中性唱腔，他是金爷张芸京，从选秀节目脱颖而出，除了独步歌坛的酷酷风格，当歌手前的广告设计背景也让张芸京除了音乐之外还跨足平面出版。来，谢谢。带着珍贵的小梦想，充满希望的小梦想，这次推出新作品，看得出咱金爷似乎越来越有女人味，到底该叫金爷还是小金？永康脱口秀请到张芸京本尊，让他自己说分明。要叫金爷还是小金呢？哇，这中性也有一个好处啊，就是男女粉丝可以全部通吃啊！我们来掌声欢迎张芸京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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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开心看到你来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，谢谢，谢谢。你的头发跟之前我们在 KTV 唱你那个 MV 都不太一样了哦，留长了，对，留长了，留长了，哎，我今天留长就那个女人味就出现了耶，对啊，其实我觉得我还蛮喜欢这样，你喜欢哦，对啊，我还蛮喜欢的，对。那我们刚才影片当中，现在要叫你金爷呢，还叫小金，还是叫小金金？小星星也不错，你可以接受哦，不错啊，因为我以前我在学校的时候，我们老师都叫我小金。是，对，然后金爷这个名字其实是神经大条，很像老爷爷，然后我们说那个神经大条像动作很慢，所以粉丝们对现在可以改口了，叫小金 OK 的，对对对对，老师你叫小金吗？金爷有点太 man 了一点。你喜欢你的造型？对，不过你的造型跟之前大家一开始认识你的时候是有些落差的哈。对，算是，因为以前就是觉得很麻烦，怕麻烦，就不喜欢整理长头发。你的新的专辑叫小女孩，一个主题是小女孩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主题小女孩跟你的帅气外表应该是有些故意要制造的反差吗？其实我觉得小女孩只是一个概念，就是说回到那个最单纯，不管是小男孩或是小女孩，回到你心里面那个最单纯。像我就是觉得，当初那个那段时间对音乐对很多事情都很不单纯，然后好像都变得很复杂。就经过一些可能时间的什么，就觉得回到了最单纯，也回到当初一开始你那么为什么那么爱音乐那个单纯的心，对不对？没错。不过我相信很多人问过你同样的问题了。嗯，你出道以后应该不少人都会问你，因为你的粉丝男女都有，男的比较多，女的比较多。女生居多。女生居多。对，应该都有人问过你说为什么从小你是从小就打扮比较中性吗？有典故吗？我其实小时候跟我妹妹，因为我有一个妹妹，然后有个弟弟。听说你常欺负她，我们知道。没有常欺负她啦，就是我跟我妹妹的相处，就是我妹妹是属于比较她的个性是比较害羞的那种，然后我个性就跟她不太一样，我就是那种很外放型的，然后所以比如说我跟我妹妹常就是我妈妈带我们去买衣服啊，然后我都要求我妈妈说她一定要帮我买牛仔裤。然后我妹妹就一定会想要穿裙子。你小时候有穿过粉红色吗？应该有，应该对有，应该有就代表没有的意思，因为还想一下，真的有。跟奶奶有关系吗？因为听说奶奶好像很凶。奶奶凶之外，好像希望家里会有那种男生，是不是？我觉得我的天生有一个个性，就是我不喜欢跟人家一样。然后因为我妹妹是属于那种，就是她就喜欢穿个洋装，然后打扮漂漂亮亮的。然后又小时候我跟我妹啊，其实。常常到邻居看到我跟我妹的时候，他们的反应是，就是看到妹妹说：“哦，这个好漂亮哦，这个女生。”然后看到我的时候，有一个反骨在心里面呢。对，看到我的时候就那个反应，就是好像就是不是，就有点反差有点大。然后我在想说，是不是因为小时候我觉得就是都没有被称赞过漂亮，所以我就开始想要做别的打扮这样。妹妹，今天姐姐为什么都喜欢穿牛仔裤？就是因为你太美了，穿洋装，对不对？